这不就好起来了吗？这不就站起来了吗，兄弟们！万万没有想到，废弃传送门上面的宝箱也会这么服务。我在这里不仅得到了一把大锤，关键是这个再生图腾，那是真的香啊！有了大锤以后，那肯定是要简简单单给它搞一搞嘛。旁边就是村庄，这里住着阴身女妖，两大锤抡上去，好家伙，没掉血；第三锤抡上去，好家伙，掉了一滴血。兄弟们，这个伤害你们觉得行不行？到现在为止是一锤一滴血，反正我觉得是有那么一点拉胯。来到村庄，我最喜欢做的事情，那肯定是要帮农民伯伯收一下干草块。他们轻轻松松整理的，然后放在这里，我给他们收走，这很合理。在村庄里简单探索了一下啊，除了干草块，好像也并没有别的东西。眼看天就要黑了，我现在要干一件事儿，我准备去这座高塔之上来度过这个漫长的夜晚。最近主线任务做的还可以，我也是顺利得到了3个幽冥粉。幽冥粉能干嘛？能合成枪械工作台。看来有时间的话，我得练习一下爬梯子了。不顾粉丝的反对啊，连夜我就手持一把木剑赶了回来。你若问我为啥要拿一把木剑，别问，问就是有把握。我又找官方给翻译了一下啊，应该是叫重机枪手。这没有办法，别说没拿武器了，就是拿着武器我也打不过他。先把灵魂水晶给他捡回来，面对一只暗影，我觉得我应该没有问题吧。确实没有问题。接着昨天晚上的话题说，为什么我要在这里过一夜？因为在这个地方会刷新苦力怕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一个火药都没有。可是万万没有想到，我就发生了意外。啥也别说了，先把上面的宝箱给他拿一下。这个塔确实难爬呀，我这一爬就爬了1天呀。上来一看宝箱啊，我心就凉了呀，兄弟们！2颗绿宝石，1块铁锭，你这是逗我玩呢？你若问我再生图腾有什么用？现在看一下吧，这就是它的作用，血量瞬间回满，持续时间5秒钟。不要问我刚才发生了啥啊，不想说了，都是因为这个高塔。现在暗影还在上面，我还要把它给拿下。很快啊，就到了晚上，总算是给我刷新了一只苦力怕呀，兄弟们，看好了啊，今天晚上是血月，我还是放手一搏，为了得到火药，不惜一切代价。就这样，我与这只苦力怕大概在这里纠缠了1个小时左右吧。好家伙，终于是被我拿下了。这次做枪的话，我觉得还是要做一把大喷子吧，毕竟大喷子的威力我觉得还真是可以的。我去，一次性打了9个火药，兄弟们，趁热打铁，看看附近还有没有苦力怕。很快啊，当天夜里马不停蹄，我就制作了一把大喷子。现在我可真是嚣张了啊！大晚上的没事我就敢跑出来找苦力怕了。但是我还是要谨慎一些，开一枪引诱他一下，一枪打过去，苦力怕好像有点无动于衷，一不做二不休。你有病！一个火药可以制作24发霰弹，所以说我们无论如何都是赚的，兄弟们。龙女之前没少欺负我，我这个人呢，就是有个好习惯，我知道知恩图报，同时我也知道君子报仇10年不晚。这火药不就来了吗？有了火药，有了充足的弹药，我这不就间接性的站起来了吗，兄弟们？刺激不刺激？不得不说，大喷子、铁链钢，每枪都是硬邦邦。下了1天的雨，我也没有出去，刚好呢就把这个基地啊给建了起来。兄弟们，简简单单围了一个4层高，把院子里再放一只铁傀儡，是不是比我以前的基地好太多了？镜头一转，来到矿洞，想要制作铁傀儡，咱们得有铁矿啊。白天打怪，晚上挖矿，这很合理。挖了1晚上的铁矿，制作铁傀儡肯定是够了。刚好我家附近还是一个南瓜森林，这次我做出了大喷子，我就膨胀到啥地步呢？兄弟们，见到怪我就想打，我就喜欢听大喷子啪啪啪的声音。我去，这么抗揍吗？抗揍又能咋地？结局不还是一样吗？南瓜也不需要整太多，够用就可以。在这里给大家普及一个常识性问题，如果你也玩这个生存，在野外遇到小黑，千万记住了，不要回头跟他刚，也不要拿着盾牌挡，哪怕你已经听到了小黑近在咫尺，相信我，撒丫子就跑。离的基地近你就回基地，离基地不近你就找一个2格高，或者是咋地。你看我现在就很难受，只剩半颗心，你跟他打不可能，你想要跑，我还怕他把我秒。哎，效果出来了，兄弟们，知道小黑为啥着火吗？上期视频宝箱怪掉落的那个项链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完了，意料之中啊，这波肯定是跑不了了。如果我刚才制作出了铁傀儡，后果会是怎样的？应该就不会翻车了吧？OK， 从此以后3人之家变成4人之家，铁傀儡叫我爷爷。简单收拾一下，我准备出发了，兄弟们啊！再生图腾配上大喷子，我感觉我再不出门的话都对不起这2把神器。这平顶山地形的钻石是真少啊，家里仅有的1颗钻石还是我白嫖得到的。你还别说，我家附近村庄还真不少。那这说到村庄呢，我就有个问题，村庄里不都有指路石吗？我看别人都是把这个指路石给挖起来放到自己家里，可是我为什么就挖不了指路石呢？有没有兄弟能帮我解解惑呀？很快啊，离开村庄
看眼前，兄弟们，在这个生存中出现这种建筑绝对不一般。从远处望过去，这底下有一个黑乎乎的东西，咱先不要靠近，先看看旁边是个什么玩意儿。很快啊，走近一看，原来是个村庄，兄弟们。同样呢，还打成一个进度，全是英文，我也看不懂。说它是个村庄有点不太合适，反正这里只有2种生物，一个是村民，一个是铁傀儡。来到这里以后啊，习惯性的必须要检查一下宝箱。该说不说，有点穷。我去，什么玩意儿？我是万万没有想到啊，在这里居然还有鳄鱼，而且这个铁憨憨居然不打鳄鱼，这很合理。我的超杯容器就在下面，鳄鱼的速度是非常快的。如果我现在跳下去把超杯容器捡起来，我有99.9%的几率还会翻车。但是即便是这样，我还是这么做了，我就要赌那0.001%，还是很快的，兄弟们啊！在鳄鱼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我就把装备捡了回来。我说过，我这个人有个好习惯呀，那就是我知道知恩图报啊。为了以防万一，我们搭高一点。就这太逊了！不得不说，兄弟们确实太逊了。刚才我能翻车，纯属意外呀。现在呢，我们探索一下这个大蘑菇。探索之前，我也是研究了一下啊，这底下有好几个刷怪龙，所以说从底下进攻肯定不行。咱们这次就猥琐一点，打个洞进去看看。我挖的也是很快的啊，兄弟们。挖到中间位置以后，我这一看，好家伙，这不就是一个红伞伞白干干吗？感情你这么大一个头，里面啥都没有，气死我了！探索个寂寞，兄弟们，啥也别说了，再去找几只鳄鱼给我助助兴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